跟大家问声好。啊，大家好，我是张碧晨。哇，为什么你的话筒都有那么仙气飘飘的感觉？我的没有。幻想在摇晃，蒲公英的翅膀，像星光，迎着风摇荡，汇成了海洋。丛林都结了霜，大鱼们在歌唱，甜蜜的大逃亡。这世界太疯狂，美梦都太勉强，我该有那个 range 很高之外，然后又可以去听到声音的厚度跟亮度。而且你好奇怪哦，你其实低音一开始的时候觉得是有一点沙哑的，可是你越唱高是不是就越亮？对，好像是，好像前、我在比赛的时候还没有这样。哦，对，最近磨出来了是不是？对对对，感觉好像找到方法。哦，他的这个现场唱功刚大家都进去，不是为了拿奖，不是为了拿奖才做音乐、但是当你整个参与了这个专辑到音乐整个的制作过程之后，我觉得尤其金曲奖是一个是现在国内分量最重的音乐方面的奖项。谢谢谢谢。对，然后所以对于我来说可能是没有也无所谓，如果有的话那就是对我的一种肯定。